者不入爱河，雪天俺们也不吃大鹅，该吃牛蹄子。啥意思？今天做，明天吃，只能明天做，今天做不完，吃了一下，吃了。够够够够！我一个团队没有难做定能行吗？全员出动，还有俩瞅热闹。来吧，吃我一雪球。这还有没整干净的？我给你撅下来点，你给我烧一下。啊，我明白了。烧一遍，刮一遍，再烧一遍，再刮一遍。我看看能不能。戴个生发面具了。哎，这回好了，这回好了。这回刮了呀。反复烧了四遍的样子。真是天黑。哎，整不了了，赶紧拿上去吧。这还一个，我俩。刷就干净了，能看出来啊，小奶牛挺白。从下午上班刚到现在，天都黑了。等会下班啊，快点吧，用手机刷吧。别把地拍的坑的。哎呀，哎呀，抄一下呗，这得抄去。这多好，今天把明天饭做一半。放进高压锅里要完，明天中午加点土豆子啥的，一烩就完事儿了。卤料配方又打屏幕上呗。这还有一锅牛腱子，卤到下班，然后再焖一宿，就等明天这顿了。你来了，你来晚了。我就想知道牛蹄子成功了吗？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吧。哎呦，行啊，这可以啊。哎呦，都冒了。我先预约，这块是我的啊。我都佩服我的水平。我录的。快瞅眼这个吧，好没好？哇！哎呀呀呀呀！开棒开棒！哎呦我天哪！哎呦！哎不行，剁不动我剁不动！哎呀！还能滑地溜，躺在这眼中，哎呦，全是胶原蛋白呀、啊！这期不用开美颜了，咱就说吃牛蹄子，咱吃啥？是那皮吗？还得是这牛蹄筋儿。对。你那就烤这腊八蒜，香啊！我尝尝，身边儿了。哎呦我！你看软软糯糯的。快吃吧，快吃吧，一会儿甩我一脸。不行啊，太香了。跟绵羊，跟果冻似的，拔嘴。哎，我这不果蛋皮了吗？这不还整的酱牛肉，泡一晚上，嘎嘎入味的。大牛肉里边也都是筋。嗯，朋友们，你们是我从天黑等到天亮的感觉。就问你值不值就完事儿了。这菜值，只把加工费结一下啊。我也杠上，我也烧了。那超哥也烧了，没干活遭欢喜。啊！吃不完。